南无除盖障菩萨摩诃萨，南无除盖障菩萨摩诃萨，南无除盖障菩萨摩诃萨。遍尘萨国色现身，由连娑婆世界人，不到众生皆成佛，莫惜沉声救苦心，不死甘露性妙药，大乐疾速令生起，能除一切诸盖障，消除一切的五盖，普次有情顺缘聚，左手持法藏法幡，法藏上念为莲花，莲花上有日轮光，右手垢结给予印，红霓美丽以庄严，光明仿朗普周遍，神通无碍难可量，悲悯众生同一体，忆念菩萨便解脱，念彼菩萨获安忍，世出世间皆悉地，重重法界愿开启，无尽庄严功德藏，真如悲海难思量，除盖障尊我顶礼，唯愿摄受其加持，我今至诚念彼得，以是敬心而赞叹，菩萨智慧深如海，方便善权无能测，所有诸天阿修罗、摩喉罗伽及人众，咸以微妙清净偈，力劫赞之无懈倦，说自本心真言曰：翁，纳萨拉雅，梭哈，翁，纳萨拉雅，梭哈，翁，纳萨拉雅，梭哈，愿此持众圣功德，除盖障尊垂加被，消除自他宿现业，增长我人性善根，永劫行存除盖心，遍界常行除盖事，尽未来制作饶益，好令有情无祸害，故起至诚而赞叹，所有一切诸功德，于菩萨中最第一，无边善巧大方便，是现清净妙色身，远离有无诸分别，利益无量如虚空，以此赞叹除盖障，愿证如来一切智，除盖障菩萨真言中。